还没来，抽水机已经启动，先把大排水沟中的水清空，抽到林边溪排掉。林边乡放水沟抽水站人员早就进驻，24小时轮班，严密监控内外水的水情。反正台风来就是要高度警备啊。几个人轮班？5个，24小时这样子。对啊。不止林边乡进入备战状态，旁边的嘉东乡也同样紧张，因为这2个乡镇以往都是每逢大雨必淹水。嘉东乡燕温村还有一面淹水墙，记录着每一次台风淹水的高度。能把房子垫高的居民老早就已经垫高。这厝囤遮悬就袂啊啦，跟他车下啦吼。那车那厝它对把水灾中有淹皮安尼啊。无法垫高的住家，防水闸门也已经架好，清空1楼，准备到2楼避难。重要物件，搬楼顶啊，人尽量做楼顶，干啊，什么泡碱水啥拢准备好啊，当以前两三天无问题，会惊啦。甚至有不少人家中还自备胶筏，全冲淹水时的交通工具。水啦，我都当，你无当打，这把是恁的啊？刚有用掉。把这过来就不想用掉。一辆辆轿车开上国道3号末端，停放在路肩，整条路肩就像是个大型停车场，车辆停好停满，全都是来自于低洼地区民众的车。家里也有3台车，我们家那边会淹水，因为看那个雨势还蛮强的啊。到3号林边交流道至大鹏湾环湾道路之北上路段，于112年7月25号18时开放紧急停车。杜苏芮台风来势汹汹，屏东县政府严阵以待，15座大型抽水站，外加139部移动式抽水机，全数待命，希望能够平安度过这次台风。民视新闻洪明生、陈子平屏东报道。